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见孩子为宝贵救赎，他的家里真漂亮，救恩的事物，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
彩色卡片为人活路，笑容在人们的脸上流露，喜乐从音符画出。爱我们的阿爸天父，差遣儿子为宝贵救赎，他的降临揭开了救恩的序幕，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爱我们的阿爸天父，差遣孩子为宝贵救赎。他的降临揭开了救恩的序幕，就是主。重担和软弱包围着我，世界都说我陷入绝望中，迷茫，现场的弟兄姊妹，我发现还有线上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担心抗议啊！请我们安静我们的心，我们马上要来进行我们今天的第2场的华语礼拜。开道路，见证主的灵临到我，因为他拣选了我，要我向贫穷的人传佳音。他差遣我宣告，被掳的得释放，光明的、失明的得光明，受欺压的得自由，并宣告主拯救他子民的喜年。接着，我们要请真理主长老来点烛。今天我们要点燃第2支蜡烛，这一支蜡烛是伯利恒之主，再一次提醒我们，当日玛利亚和约瑟如何准备耶稣的诞生，我们又该如何准备耶稣基督的来临呢？这一支的第2支蜡烛，也代表着我们的准备跟我们的信心。神爱世人，是为我们预备的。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们一起从座位上起立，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神是爱我们的，他就是我们生命当中最美好的礼物。阿们。我们一起拍手，最美的礼物。绿色树下堆满礼物，彩色卡片围绕活路，笑容在人们的脸上流露，喜乐从衣服画出。爱我们的阿爸天父，差遣爱子为宝贵救赎，他的降临揭开了救恩的序幕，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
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绿色树下，绿色树下堆满礼物，彩色卡片围绕火炉，笑容在人们的脸上流露，喜乐中音符发出。爱我们的阿爸天父，才遣爱子为宝贵救赎，他的降临揭开了救恩的序幕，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我们请敬拜堂继续唱《叮叮当》，你可以去找3个人跟他说，耶稣是我们最美好的礼物。可以离开你的座位，稍微走动一下，跟左右的邻居说，耶稣是我们最美好的礼物。阿门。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叮叮当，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在这永恒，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我们拍手，把荣耀归给神。主创造我们是他最美好、最得意的创造。你可以看看你隔壁的脸，看看自己的脸，说啊，我就是照神的形象所创造的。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们一起来唱，我们可以更喜乐的来唱，因为神的美好在我们的身上显得完全。你创造宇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你细心创造了我，以永恒爱来爱我。你使我大声欢呼，你使我喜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我们要用宣告的心来到神的面前，告诉他：主啊，我们知道你爱我，你用永恒的爱来爱我。你创造宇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我们一起，你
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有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我们要用更快的速度，更喜乐的来敬拜神。预备哦！你创造宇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你细心创造了我，以永恒爱来爱我。都看见嘞！你是我大声欢呼，你是我喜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宣告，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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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对我真好。我们再次的把掌声大大的献给神。主啊，谢谢你，你对我真好。主，谢谢你创造了我们每一个人。主，我们赞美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让我们能够勇敢的被主来呼召，让我们可以勇敢的被主来使用。对他说：“主啊，我在这，请你使用我。”生命每个部分，你来掌管；心灵最深之处，你来浇灌。一次又一次，我呼求主耶稣，甘愿将生命全所有完全给你，全心爱你，全心献上给你，因为爱你，全心地敬拜你，是我一生的呼召，全心爱你，全心没有怀疑，尽心尽意，尽力地来爱你，是我一生的呼召。生命每个部分，你来掌管；心灵最深之处，你来浇灌。一次又一次，我呼求主耶稣，甘愿将生命全所有完全给你。我们可以一起举手，爱你，全心献上给你，因为爱你，全心地敬拜你，是我一生的呼召，全
是的，主耶稣，谢谢你爱我们每一个人。主，谢谢你在我们的一生当中，你成为我们的帮助跟我们的力量。主，我们今天能够成为你的儿女，不是偶然的，乃是上帝你的恩典跟你的爱运行在我们当中。你透过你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将你无私的爱来爱我们每一个人。主，谢谢你，谢谢你也呼召我们能够为你来服侍。主耶稣，我们愿意一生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赞美你，来服侍你。在你的面前，我们要尽心尽意来爱你。主耶稣，今天是代降节的第二主日，我们要学习像约瑟、玛利亚他们的对你的忠心、信心跟顺服。主耶稣，在我们的一生的当中，我们常常面对许多的挑战跟患难，愿你这个时候透过你的爱，再一次来帮助我们，借着你的光，能够让驱走黑暗，借着你的光，能够带来我们不管在哪个单位、哪个职场，甚至在我们的国家、世界，都能够带来和平。让我们每一个人用着信心、跟爱心、跟我们的盼望，来迎接主耶稣你的降临在我们当中。我们恭敬将今天的第二场华语礼拜摆列在你的手中，愿你圣灵跟我们每位弟兄姊妹同在，让我们今天的礼拜成为馨香的祭，得到主你的悦纳跟喜悦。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请坐。接着我们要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我们可以是我们的甘心乐意。如果我们当中还没有明白奉献的意义，我们也可以用感谢祷告的心来代表我们的奉献。感恩的心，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
们在天上的父神，感谢你让我们可以在主日来到你的殿中亲近你、赞美你。现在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将我们所有才能和金钱奉献在主的面前，求主悦纳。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请坐。好，我们先来读本周的经句。本周的经句是尼希米记8章10节，我们一起来。现在大家回家对洗吧，把里面的食物和酒分给不够的人。今天是我们的主的圣日，你们不要难过，因为上主赐给你们快乐，就是你们的力量。尼希米记8章10节，再一次来。现在大家回家预备宴席吧。把里面的食物和酒分给不够的人。今天是我们的主的圣日，你们不要难过，因为上主赐给你们的快乐，就是你们的力量。尼希米记8章10节。好，我们接着来看我们今天的消息的报告。本会第一个消息。2026迦南的州立的手册一本是200元已登记的弟兄姊妹请你2月21号前缴汇给干事看过我们的州历吗？上个礼拜有看过我们的州历嘛，对不对好本会第二个消息，下个礼拜主日12月14号松大毕业典礼更改为一场礼拜9点20，在49号。2楼礼拜堂中午有爱餐，请兄姐及服侍的同工留意时间。所以下个礼拜是在哪边礼拜？在49号2楼我们要庆祝这个松大毕业典礼，要结合一场礼拜哦。所以下个礼拜记得几点开始？对，在隔壁的49号2楼，这边就没有礼拜了，请我们不要再跑到这边来了。记得下个礼拜是一场的礼拜明年度的第一次的圣礼典的时间是在1月4号所以我们要受洗的弟兄姊妹请在12月21号之前向你的区长或小组长来报名。长执会的消息第423次的长执会在下午1点地点在401教室。财务的消息第一。2025本会的关账日是12月21号所以请我们大家留意各项的奉献的方式，在截止日，也就是在12月21号之前能够来奉献才能够取得2025年度的奉献证明。截止日是在几号？21号上个礼拜我们提过，除了你用现金，还有转账因为现金转账就可以到月底其他的都在12月21号之前要完成。财务第二个消息，请各单位留意配合12月21号礼拜一前以出纳干事来结算零用金、请款单等等的，这个收件日是到12月24号为止所以请这些单位同工注意来签合签合之后放在会计的信箱，如果有问题的，我们可以来洽会计干事。敬拜部的消息，敬拜部要招募同工招募舟山祷告会的影音服侍的同工请向许书维执事或是简忠义长老或李章义主任来报名。敬拜部第二个消息，12月份有庆生会要延期延到12月21号来举行相关庆生会的名单在我们的周报里面的第3页请我们自己来看，要延到12月21号礼拜天侍奉部门的消息松大有个讲座日期是在12月10号礼拜310点半到12点，它的主题是简要的保健，讲师是李安药师。外展部门圣诞节的消息
圣诞节晚会几月几号？12月20号6点半到8点半当然当天的晚会有表演、有摸彩、有趣味游戏来，我们接着来看一下下一页好，这边也告诉我们圣诞晚会是在6点半然后呢，奖品非常的丰富有什么奖品呢？头奖为桂田，还有什么喜来登酒店的住宿券欢迎弟兄姊妹邀请亲友一同来参加，接着呢，还有二奖头奖是台南的桂田然后二奖是什么呢？王品集团双人的西体牛排套餐券，还有加上微秀影城我们要一起来抽奖奖品非常丰富，对不对？所以圣诞晚会几月几号？几点开始？要不要参加？要不要摸到奖？要不要出奖品？要听说长老要出奖品了对，大家可以踊跃来参加奖品非常的丰富好，接着我们来看装备部门的消息。2026年福音业力本会借着集在会员或小组组员每户可以领取一份领取到12月24号止牧师有展示给我们看漂不漂亮？里面有圣经节还有图画，对不对？是，那回家挂在厨房，对不对？挂在书房挂在房间也可以的晚上睡觉的时候就读他的圣经节，好不好？好，这是我们的福音业力记得集在的会员才可以领集在然后如果你要加购，可不可以？可以好，装备部门第二个消息我们要颁发1万初信造就课程结业证书名单在周报P2 名单如周报，然后第2页。鼓励还未上耶万耶兔课程的兄姐踊跃报名下一期的装备课程。不是现在要颁发吗？现在先来颁发，在我们周报上面的名字在第2页的，好，请你来到台前，好，我们要把这个证书来颁发给你，然后要拍个合照。好，那我就快速来念这些名单。好，那请这个嘉玲执事把这个证书交在大家的手上。好，有王丰盛、古佩文、吴英豪、李慧玉、周慧珠、林小燕、林欣、邱俊杰、江淑美、施怀明、胡秀凤、徐伟堂、张永成、张木轩、陈允杰、陈宏满、陈欣、陈秋敏、陈敏哲、陈凤娇、麦美云、曾阿秋、黄台菊、黄小龙、詹怡芳、詹翠芬、肖玉林、赖婉慧、简忠义、苏玉婷、刘子君、林杰宇，总共有32名了。好，那拿到请站在台上。好，来，大家站在台前，站横的一排。好，那么在我们第2场礼拜当中，好，有这些名字在上面的，好，请你到台上。那有的我们在青年礼拜中已经颁发，好，然后有的已经也在早上的第1场礼拜中颁发。好，那我们就请靠近一点，好，然后站上来看前面的相机，好，然后把证书亮出来，先拿一张。好，秋米来了，还有一位。好，还有一位来，快点，秋米。好，我们给这些已经上完课、完成课的这些弟兄姐妹们给他们恭喜，给他们鼓励。还没有完成的呢，也欢迎大家能够继续来报名下一期。好，再一张，1、2、3，好，请掌声鼓励鼓励。好，谢谢。我们恭喜这些的受完耶万的课程想不想来上啊？想要拿证书吗？要一定要上帝的儿女一定要来受信好来接着我们来看牧养部门的消息彩绘石头的义卖，赞美小组李桂梅姐妹她所谓的石头要义卖，在49号1楼教育厅，我们去看过没有？这些义卖的所得她非常怎么样非常感谢上帝上帝给她这么多的恩赐。所有的义卖所得怎样都要奉献给牧养部来当基金，然后这些基金呢就给他关怀我们的用在我们的所有会友的身上
啊，所以我们可以去认购啊，可以认购啊。牧养部门的第二个消息啊，青年礼拜的时间异动，12月起啊，每周六6点45分开始啊，所以欢迎邀请啊青年学生来参加青年礼拜的时间。12月17号陶家互助社的消息啊，12月17号啊办公室不开放。暂停社员服务1天哈，这个是陶家储蓄互助社啊，因为专职在受信哈。教界的消息啊，泰奥尔中会司马县教会有建堂义卖啊，要购买者请以1楼公布栏来登记啊，并至干事室缴费。12月14号截止。有人在问我讲啊，到底义卖什么东西的？我也不知道，我们去看好不好？20-30样。20-30样哈，我们可以到啊隔壁1楼去看哈，我们可以来可以来为他们的建堂来奉献，来义买了哈。好啊，接着我们来介绍来宾哈，今天我们在我们当中有几位来宾哈，第一位是庄考云啊，是秀凤姐妹的朋友，在哪边？庄姊妹啊，庄姊妹哈，好。我们一次欢迎，永远欢迎啊，庄姊妹哈。另外一位是有来到我们当中的涂芳琪姐妹，她今天带了她女儿过来哈。陈子杰姐妹在哪边？啊，我们欢迎她，陈子杰哈。好，第3位是尤耀灿弟兄在哪边？尤耀灿弟兄啊，这是美琪的朋友哈，欢迎你哈。好是3位来宾哈，我们一次欢迎，永远欢迎，欢迎到迦南教会来聚会。我们将以下的时间交给陈牧师。读圣经。还要读圣经，还忘了还没有读圣经哈。对，好今天的尼希笔记圣经是8章9到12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民众听到法律规定的事以后，都感动地哭了起来。于是省长尼希米借西和专家以斯拉和解释法律的利未人告诉民众，今天是上主你们上帝的神圣日子，你们不要悲伤哭泣。现在大家回家预备宴席吧，把你们的食物和酒分给不够的人。今天是我们的主的圣日，你们不要难过，因为上主赐给你们的快乐就是你们的力量。利未人安抚民众，叫他们安静，不要悲伤，因为这一天是神圣的。民众就回家去，快乐的吃喝，并且跟别人分享自己所有的，因为他们听懂了读给他们听的法律。接着我们请陈牧师来为我们讲道，他今天为我们讲到的题目是预备喜乐，预备喜乐。好，我们给孙正长老一个掌声鼓励。这个要私会事情很多，报告事情很多，然后还要用华语这个对每一个长老都是一个学习和挑战。今天我们在第一场礼拜的时候有举行我们新任的长老3名、执事8名的就任，所以在每一年的代降节都是教会年历的开始，那也是代表说我们在长职的这个教会的服事当中，从代降节起就已经开始来进入新的一整年。上礼拜呢，牧师也有跟大家分享说，代降节不是等待耶稣降生，是等待耶稣怎样？降临，从哪里降临呢？从天降临。所以成为一个基督徒，我们一定要明白，你上了 A1 课程之后，你就会知道说，耶稣呢，他现在呢在天上等待上帝的时间，他要再回到世上，但是他已经差遣了圣灵保惠师在世上来建造教会。所以基督徒一定要警醒，要预备，因为耶稣基督随时要再来。跟你旁边说，耶稣基督随时要再来，耶稣基督随时要再来。在日子满足的时候，神就会让他的儿子回到世上，而那也是我们要真正要进入到新天新地的一个过程。
那在上礼拜，牧师和大家分享了尼西米记起来建造的故事。他们用52天建造了这城墙，这城墙呢，让人能够认识神大能的尊名。在这城墙的内部呢，是要充满上帝的话，让上帝的话呢，能够成为我们生命的规范，有权柄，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而上帝的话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让我们明白我们是神儿女的身份。所以这3件事情，神儿女的身份、神话语的权柄，还有神大能的建造，就是我们要一起来建造。好，跟牧师说一次，我们要一起来建造。我们要建造神儿女的身份，要建造神话语的权柄，还要建造神大能的尊名呢。好，那今天牧师要跟大家继续来分享，就是以斯拉他怎么样在这个尼西米接着以斯拉之后，好所建造的，并不是虽然52天完工，但是他们还是有遇到很多的挑战，甚至他们被霸凌呢。当你遇到霸凌的时候，你要以霸制霸。好，什么叫以霸制霸呢？以霸制霸就是用霸气、勇敢让霸凌退散呢，不是用以牙还牙、以眼还眼。以霸制霸，就是当我们被人家虐待、被人家欺负的时候呢，我们要霸气，我们要有智慧，我们要勇敢。霸凌呢，通常会分为这5种啊，一个就是在关系上，你跟我好，你不要跟他好，然后呢就会排挤。第2种呢，就是用言语，酸言酸语，或是用辱骂。第3呢，就是动手动脚。第4呢，就是对异性，或是对性别上的霸凌。第5种呢，是你过去被人家霸凌，然后呢，今天换你去霸凌别人呢。这5种呢都是霸凌啊，所以有一句成语说媳妇熬成婆，然后呢他就怎样霸凌媳妇啊。好，不晓得在座的你，当这个你的儿子结婚了，好，你会不会被媳妇霸凌？还是现在以前的媳妇是被婆婆虐待？啊，等到她有一天当了婆婆之后呢，现在是被谁虐待？啊，这个是开玩笑的啊。但是在主里面呢，我们不会去霸凌，好，我们会去知道，好，这是神，好，他所要做神的心意和神的旨意啊。好，那但是呢，好，在神的计划当中呢，我们面对霸凌、面对苦毒的时候呢，我们要运用神所给我们的智慧和勇气去面对。今天的经文就是在尼西米记当中，前面让我们看到尼西米他被人家用嘲笑、关系上的霸凌，说是言语上的霸凌，说你们起来建造是什么城墙？你们想要搞背叛吗？你们想要自己独立吗？你们想要脱离波斯帝国的手吗？甚至还嘲笑他们所建造的城墙，连一只狐狸跳上去，你知道狐狸是很重还很轻？狐狸跳上去，墙就倒了。好，这样子来嘲笑他们，好，所做的是一个很烂的工程。甚至呢，当他们越盖越多的时候呢，还出来威胁他们：你们敢再盖，我们就派人来打你们，就来攻击你们。所以以至于尼西米呢，他就告诉所有建造人说：你们要一只手拿工具，一只手拿兵器。好，前面的人在做工的时候呢，后面的人要替他把风，好，就是要向后看，好，有没有人要从后面背后放箭？除了嘲笑威胁，甚至当他们完工好之后呢，还至少5次要把他们骗出去，骗出来城墙外面，好，因为他们不能进来了，他们把他骗出去，好，希望呢骗出去之后呢，就可以在外面把他们做掉，好，把他们杀掉。而尼西米也不止遇到这些的外患，还有内忧。他发现，在城里面的人也没有按照神的话在生活啊。好，他们里面的人呢会放高利贷，因为以前被掳去巴比伦，好，数学突然变很好之后呢，大家就会开始会生利息，好，知道了怎么样来收取这个利息，好，然后呢，甚至还会去剥削、去欺骗别人的土地和田园，让别人的土地呢，好，你跟我借钱，好，那就拿你的地来抵押。还不出钱，你的地就变我的，好，所以让里面的人呢没有办法耕种，也没有办法生活。所以尼西米遇到这么多的挑战，但是今天我们读了第8章的新闻，尼西米告诉大家说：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在这一切的患难当中，是神在为我们预备。所以尼西米要告诉我们大家，是当我们今日勇敢面对霸凌，
是为将来预备喜乐。好，请大家说一次：今日勇敢面对霸凌，是为将来预备喜乐。好，这种霸凌有不同的类型，但是当你今天这些的困苦困难，当你不是逃避，当你不是害怕，因为箴言24章第10节说：你在患难之日若胆怯，你的力量就衰微，或是你的力量就微小。当你被霸凌遇到困难，如果你害怕退缩，别人就会食髓知味大，好，然后呢就会继续的去霸凌你。但是当你勇敢的面对，好，敌人呢虽然可能会生气，敌人呢可能会像尼西米这些仇敌一样，好，会来放话攻击，但是呢有一天最后他们会经历那大喜乐。所以牧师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尼西米他怎么样在患难当中面对勇敢面对，以至于呢他能够为自己、为百姓、为全国带来极大的喜乐。这个喜乐呢，是他们在住棚节当中的喜乐，是从他们从摩西之后，约书亚进入迦南地，一直到尼西米他们被掳归回，第2批都回来之后，从来没有这么大的喜乐。是怎么预备的呢？好，有4件事情。第一件就是我们要学习在患难中要祷告，请大家说一次。在尼希米记的第4章，尼希米他知道有一群人一同阴谋要来攻击耶路撒冷，并且制造混乱，但是他的反应是：我们向我们的上帝祷告。我不晓得在1995年，好，这个我印象很深，好，那时候我准备要读大学，好，那时候呢，好，这个新闻说，好，中共呢准备了400枚飞弹朝向台湾，好，要打过来。不晓得你们那时候1995出生的没有啊？好，但是那时候呢，哇，全台湾好很多人人心惶惶，甚至呢，好1994、1995，好那时候有很多的教会，好他们就说，好因为2000年快到了，好耶稣基督快要再来了，好所以那时候还有2000年的福音运动，好就是要准备2000年，好耶稣就会再来，好所以呢，哇大家都说末日快到了，要悔改。而那时候呢，台湾有很多的教会呢，好就在这样的患难当中、害怕当中，他们想到了我们要去祷告，好，然后去哪里祷告？哇，他们要去祷告山祷告，他们要去哪里祷告？甚至他们领受了异象，就是神要他们离开台湾，去哪里？贝里斯，好，要他们离开移民，好，甚至有人没有钱去贝里斯，好，就去埔里的山上。好，甚至还有人就买了一堆的货柜屋，就在埔里啊。好，那是我大学的时候，印象还很深。哇，他们就用这样的方式，好想说就可以躲过那中共400枚的飞弹啊。但是呢，那时候的总统是谁？李登辉总统，他是一个基督徒，他非常的有智慧。他出来面对新闻，好面对记者，好那时候新闻只有3台，好，然后再后来加个民视。好，也就只有4台，好，没有像我们今天要数不清楚的这个网络的新闻。他出来面对透过媒体呢，他只有讲了一句话，说呢，这一切都是阿公啊的阴谋。他就这样好说，黑喜好，我不知道可不可以讲啊。他的总统用这样讲，黑喜好小呀，好，就是黑喜港骗的呀那样，好，他就这样一句话。就把所有很多人的心中的害怕就怎样，就把它弹回去，就把它弹回去，虽然很多人还是很害怕，但是呢，大家继续的安定的过生活，如果你去看李登辉的传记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这一段的记载，他怎么样在这个国家，他是一个总统，是一个领导人，全国受到威胁的时候。他怎么样跟上帝祷告，然后呢，他怎么样去领受上帝所给他的话，所以他只用一句话，好就把台湾人心中的害怕、恐惧，就把它挪去。诗篇34篇第17节，我们一起来读：义人呼求耶和华，听见了，就拯救他们脱离一切患难。当我们遇到患难的时候，其实或是霸凌的时候，其实很多。霸凌背后的目的就是让你胆怯，他的目的就是要你害怕，
他的目的就是要你知难而退，好，要你不要再继续往前。但是当你知道这一切都是魔鬼的阴谋，都是阿强啊的阴谋的时阵，你就知道你所做的事情是对的，就要继续勇敢去做。因为我们要做一个民主的国家，因为自从这个蒋介石、蒋经国之后，台湾呢有民选的总统，台湾要继续走在这个民主的路上，而不是要把过去的专制、帝制这种大威权的思想呢，帝国的思想呢，继续带到台湾这个地方来。所以呢，一定要走出一个对的路。所以当我们向上帝呼求的时候，神他听到就会救我们脱离一切的患难。所以亲爱的弟兄和姐妹，当你在患难当中，你一定要记得跟神祷告呼求。跟你旁边人说，在患难当中要跟神祷告呼求，在患难当中要跟神祷告呼求，这是第一件要做的事情。罗马书12章12节，我们一起来读：在指望中要喜乐，在患难中要忍耐，在祷告上要坚定持续。所以你的呼求不是只有一次，要怎样坚定持续？1、2、1、2、1、2，好，就是你在跑步，1、2、1、2、1、2，一直跑下去。当你遇到患难的时候，你要在指望当中，你要喜乐。今天是待降节的第2主日，在我们的点的第2根蜡烛，代表的预备的蜡烛，也代表的信心的蜡烛。第3根蜡烛，是代表喜乐的蜡烛，是代表一个上帝宣布的喜乐的蜡烛。但是我们要预备喜乐，这2件事情，我们可以从尼希米的身上学习，在患难中要祷告。第2学习，在患难中要怎样？要冷静啊！很多人在患难当中，哇，他就紧张，脑袋一片空白，说话就结结巴巴，然后呢，就手软，脚也软，好，然后整个就六主无神，不知道该怎么办啊！六神无主啊，六主无神啊！这个我要讲太多的成语啊，自己都会搞乱。好，六神无主，在尼希米记的第2章11节。尼希米他听到他的故乡遭遇患难，可是呢，他非常的冷静，有多冷静呢？他说他到了耶路撒冷，在那边足足3天，没有把上帝要给他为耶路撒冷做的事告诉任何人，表示他来耶路撒冷，他已经知道要做什么事情了，对不对？可是呢，他都没有说。到了第3天半夜起来，从哪里起来？床上起来啊！半夜他不睡觉，他又起来，然后带着同伴出去。其实这些同伴，就是跟他一样冷静的人，可以信赖的人。然后呢，骑着他的驴，出去巡视，到底他要做什么？他要面对的问题是什么？这些困难在哪里啊？诗篇119篇143节，这样说，我们一起来读：我遭遇患难愁苦，你的命令是我的喜乐。当你在患难当中，你怎么样能够抓住喜乐？就是要有神的话，神的命令。所以诗篇119篇，这个作者很厉害，他把希伯来文字母22个字母，每个字母通通用8节，每个字母 A B C D， 然后8节，所以22乘以8等于多少？176。总共，所以诗篇119篇有176节，这是143节啊。他说，而且每22个字母呢，它都跟上帝的话连在一起，都上帝的诫命、律例、典章、律法，他用了6个形容词来形容神的话，而其中一个是你的命令是我的喜乐。所以我们要在患难当中，怎么样保持心中的喜乐？就是要让上帝的话进入我们的心中。传道书是所罗门所写的这个智慧书，第7章第14节，我们一起来读：遇亨通的日子，你当喜乐；遭患难的日子，你当思想，因为神使这2样并列，
为的是叫人查不出身后有什么事。所以你的人生大概就是2件事情，一个就是亨通，一个就是患难。好，跟你旁边说，你的日子就是亨通跟患难。你想要亨通多一点，还是患难多一点？亨通啊，没有人想要患难多一点。但是呢，罗马书说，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这盼望不至于羞愧，好，这盼望呢，就是会让你亨通。所以，不管你要走亨通的路，走患难的路，其实最后还是会相通。上帝让我们的人生有顺境，也有逆境，这就是支出，好，就好像那个在织布，好，原住民的织布，好，原住民织布就是直的跟横的。可是你看他们织出来布的图案，会有弯的。会有蛇，会有菱形的，会有各种图线的这种图形。但是呢，我们人生就是直的、横的。但是在这2个顺境、逆境交织出我们的人生，所以我们不可能人生永远都是在这个最高峰。我们人生有时候会上跟下啊。但是呢，好，最重要的是在你的人生结束的时候，你有没有找到你人生的高峰？好，而不是在你人生要结束的时候。你结果是摔到人生的谷底，还爬不起来，好，这是最重要的。尼希米他的冷静，就是来自于上帝的话，让上帝的话让他能够保持冷静，让他能够保持思想。所以在患难的日子当中，他是想好的。你可以看到尼希米，他是一个先谋而后动的人，他会先去计划，先去筹划。所以他半夜第3天3天，好，他都不紧张。好，虽然他在波斯的时候很痛苦，哀哭、禁食、祷告，好，可是他回来之后呢，好，他先冷静，然后再出去巡视。巡视之后呢，好，他才开始一一去寻找。所以在对的时间，然后来到对的地方，然后呢找到对的人，做对的事情，用对的方法。好，再说一次，在对的时间。来到对的地方，找到对的人，做对的事情，然后最后用对的方法，这一切都是圣经来自于神的命令，使他能够思想。所以读圣经让我们能够冷静。好，跟你旁边说，读圣经让我们能够冷静下来。好，帮助我们好在患难的时候好不会一片脑袋空白。第3，我们看到尼希米在患难中，他学会交托。从第1章的第3节到第4节，他的兄弟从耶路撒冷回来，那时候他还在王的面前当酒政。可是那些归回的难民说，他们正遭遇大饥荒、大困难，受到了凌辱。又告诉尼希米说，耶路撒冷城墙破损了，城门被烧毁了。他听见这些事，他就坐下，难过的流下泪来，悲伤了好几天，没有吃东西，禁食，然后跟神祷告。尼希米他是一个情感丰富的人，当他喜乐的时候，他就告诉百姓说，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当他听见他的故乡，他祖先好的城的这个故乡，好教会圣殿被火焚烧，好城门破损的时候呢，他一听到他就难过，吃不下饭，流泪，好甚至连皇帝都看见啊，你怎么了？好，你怎么了？尼希米他是一个学习交托的人，他不会把苦往里面吞啊。我们常常在唱卡拉 OK， 好在那个。告诉我们说，你要把苦往里面吞，好，然后呢，你要酒杯，按照苦酒满杯，然后一杯一杯吞，好，这个苦呢，你会越吞，最后吞到哪里去？啊，吞到哪里去？苦酒满杯，都吞到你的肚子里面去，好，吞到你的身体里面去。这些苦难，如果你只是往内吞，你没有把它交出去的时候，最后累积在不是在你的肚子。箴言里面说，嫉妒是骨中的朽烂。当这些苦你累积在你的身体里面的时候，这些苦会苦到哪里？苦到你的骨头里面去，
关节里面去，会到你的身上去。这些东西呢，你说医生啊，我骨头很痛，医生有没有办法开刀把你骨头里面这些痛拿出来的？很难呐。而且呢，其实真正的原因是因为你日积月累没有交托。大卫他的人生是顺境比较多还是逆境比较多？但是他有没有顺境？他有没有亨通？有啊。但是在他苦的时候、逆境的当中，他这样子说。好，我们一起来读诗篇142篇第2节：我在他面前倾诉我的苦情，在他面前陈说我的患难。我想问各位弟兄姐妹，当你被人家霸凌欺负，第一个你会找谁说？找妈妈说，找爸爸说，找老公说，找儿子说，找媳妇说，找朋友说，好，找小组长说。但是第一个你要记得找谁说？跟神说。大卫说我在他面前，第二又说我在他面前。你要跟神说，你就要先怎么样？来到神的面前，你就要先来到神的面前才能够说啊。所以你没有来到神的面前，你就不知道该怎么说，也说不出来。当我们遇到霸凌、患难、遇到苦情、遇到不公平的时候，你要记得李登辉说的“黑东西阿公啊的阴谋”，然后呢改成说“黑东西魔鬼在冲康”，都是魔鬼在背后的破坏和攻击。盗贼来是要偷窃、杀害、毁坏你的生命，魔鬼就是要透过这些苦难，让约伯知难而退，让约伯不要继续成为一个义人，不要早晚在那边祷告读经，让约伯能够离开上帝，不要再去周济穷人，让约伯不要再去爱他的妻子，不要再去好好的照顾他的儿女，然后去做上帝的好管家，把他的产业管好。这是魔鬼的诡计。但是当你在患难之日若胆怯，魔鬼他只要这样子说，我现在有400枚飞弹要对准你，哇，你就吓得我要赶快跑走了，我要移民了，好，我要打退堂鼓，我不要来教会了。尼西米有人跟他说，我们要用刀剑来攻击你，我们要嘲笑你，要霸凌你，要把你骗出来。如果尼西米也中计，尼西米记我们今天就看不到这个精彩的故事。大卫的人生学会来到上帝的面前，跟神说，倾诉他的苦情，陈说他的患难。彼得也告诉他的门徒们，他的学生们，彼得前书5章7节，我们一起来读：你们要将一切的忧虑卸给神，因为他顾念你们。来到上帝的面前，就是不要担心忧虑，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不要为明天忧虑，不要为你的工作，为你现在没有办法马上解决的事情忧虑。很多人的忧虑呢，真的是担心明天会不会下雨，明天会不会出太阳，担心礼拜3股票到底是涨还是跌，然后担心这个圣诞节、圣诞晚会的时候，我到底能不能抽到这个西提的牛排券，甚至就算抽到，他也要担心我抽到牛排券，我要找谁去吃？我如果找他去吃，我没有找他去吃，他会不会怪我？然后担心很多。耶稣说，来到他的面前，你就是要专心的敬拜他。虽然你知道20号有圣诞晚会，但是呢，不用去忧虑，不要让这些忧虑去绑住了你，让你没有把眼前的事情做好。所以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他，就是要把忧虑怎样卸给神。卸这个字，在和合本翻译的很有味道，就是你背着很沉重的包袱。当你今天来做完礼拜之后，这个包袱应该要在哪里？就是要放在十字架的面前。你透过你的奉献，透过你的祷告，透过你的敬拜，就是把忧虑卸下来。但是等一下礼拜结束之后，你要走出去的时候，你会怎么样？还会再把这个包袱又去十字架前面再拿回来吗？又背回家了。你拖着沉重的步伐来交到神的面前。可是礼拜结束之后呢，如果忧虑一来，就是你又把石头又背上来。你要知道，神要在对的时间，
在对的地方找对的人，用对的事做对的事情，用对的方法。这是神的计划，因为神的命令、诫命、神的典章、神的律法是要帮助我们过一个得胜的人生。就好像上礼拜讲到尼希米起来建造，是要在仇敌的面前能够夸胜。所以我们要在患难的时候，我们一定要交托，要祷告，把你心中各样的忧虑卸给神。最后尼希米他在患难当中，他展现出团结。我们一起来读尼希米记的5章14节。在我做犹大省长的12年中，就是从亚达薛西做皇帝的第20年到32年，我和我的亲属都没有吃省长应得的食粮。最近的新闻，看到我们的立法院的立法委员，在做立法委员的期间当中呢，他可以从住这个自己的房子，便住到台北市蛋黄区的豪宅，然后呢，还可以有20多笔的这个不动产哦，好，只有做立委不知道短短的几年时间。可是尼希米呢，他是做省长哎，好，台湾有没有省长？有啊，最后一位省长叫做，好，有没有听过他的笑话呢？啊，因为他不会讲台语，但是他当省长的时候，那时候也要选举，所以他到处去拜票。好，然后呢，他拜票的时候呢，就看到阿公阿嬷，他就要跟阿公阿嬷介绍说：“阿公阿嬷你好，我是宋楚瑜。”好，那阿公在烫衣服，我来帮你烫衣服、烫裤子。然后呢，他就说：“你好，我是上粗鲁，我来给你烫衫烫裤。”然后阿公阿妈说：“你不要给我烫衫烫裤创啥？啊，问衫问口啊！但是呢，这是一个编造出来的笑话啊！但是呢，我们的台语圣经就是被宋楚瑜当新闻局局长的时候没收，长老教会的圣诗有一段被他没收，甚至呢，今天我们的台湾话讲的2266包括我台语都讲得不好，跟谁有关？通通就推到他头上去，因为他也是那时候的政府的政策，就是要用语言让台湾这边的人不会去讲台湾的话，这样他们听不懂啊，他们听不懂，所以呢他们就没有办法治理，所以他就让你讲一样的话，所以今天我们必须都要讲华语，是因为政策的关系啊。可是呢，我差一点讲宋楚瑜，尼希米在他12年的省长当中呢，他没有拿省长的薪水，但是这些钱他拿去哪里呢？你继续往下读，好，昨天我们读到的，他是拿去帮他看见他的同胞们过着苦日子，所以呢，他是想尽办法让他的同胞们不要再受苦了。他说呢，每一天光在他家吃饭，每天至少要宰1头的牛，杀6只的羊，然后每天在他家吃饭的150人，都是他自掏腰包，自己拿钱出来就算了，政府的钱没有领就算，他要自己贴钱啊。所以你可以想象，尼希米他本来是一个大富大贵，本来在一个皇帝面前是跟皇上最亲近的人，皇上每天吃的早餐要先经过他，午餐也要经过他，晚餐经过他，下午茶经过他，宵夜经过他，所以他是24小时的跟皇上在一起这么的亲近。可是呢，他却愿意为着他的同胞故乡回来，做这些的苦差事。甚至他最担心的事情不是城墙，他做省长12年当中，他最担心的是自己人不挺自己人，就是在这个城墙里面，这个同一个教会里面的人，自己人跟自己人是对干的，自己人不挺自己人，所以互相的剥削，互相的欺骗，互相的陷害，互相的仇恨。所以他是以身作则，告诉大家在患难当中要团结。那鸿书是先知那鸿在预告亚述就是尼尼微城，这个当时最强的帝国、最坚固的城，
但是上帝也要来毁灭他，因为上帝要帮助那些投靠他的人，在患难的日子为人的保障，并且神认识那些投靠他的人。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团结起来？就是我们要投靠神，我们要一起来投靠神。腓立比书2章1到3节，我们一起来读。所以在基督里，若有什么劝勉，爱心有什么安慰，圣灵有什么交通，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你们就要意念相同，爱心相同，有一样的心思，有一样的意念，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凡事不可结党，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只要存心谦卑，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为什么要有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我来问大家，要怎么样才能够在教会当中有一样的心思和意念呢？只要来听主日的讲道，就会有一样的心思和一样的意念吗？好，那你的心思意念可能是跟讲道的人一样，跟讲道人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但是在教会当中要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不是只有开会，也不是只有听讲道，更重要的是我们要一起怎样？一起读圣经。一起读圣经，不是只有读经就会自动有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今天我们所读到的尼希米，他带着百姓能够起来庆祝，是因为他们一起读圣经。怎么读呢？如果你看到第8章的前面，他们是从黎明一直读到中午。黎明是几点？早上6点，太阳出来叫做黎明。中午是几点？12点。这样读几个小时？6个小时。你有没有可能读经读6个小时？我们现在每一天的灵修大概牧师在带都是半小时内，看我们每个同工在准备大概都是20分钟以内。但是呢，在这些分享当中，你都没有办法持续的怎么样读6个小时的圣经呢？通常你读了，不要说6小时，2个小时读圣经，读到中午，你会有什么反应？我看有的人睡不着觉就会起来怎样读圣经，然后读不到3章就这样想睡觉，然后就可以回去睡觉。他把圣经拿来当作安眠药这样子。但是呢，你看尼希米读圣经，从黎明读到中午，他们不是说牧师你还要讲到几点？我们爱餐已经快要冷掉了。他们是读圣经读到大家都哭泣、痛哭流泪，因为他们终于明白圣经了。懂了，原来摩西这些律法到底在讲什么？他们懂了，所以哭到大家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哭到真的大家都停不下来，停不下来。但是在那一天当中，尼希米记第8章，尼希米宣布说：今天不是哀哭的日子，今天是纪念耶和华的日子，你们要在其中欢喜。因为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所以他宣布，这时候中午吃饭时间，大家回去，把你们的食物跟贫穷的人分享，把你们能够看到人家的需要，去帮助其他需要帮助的人。顺带一提，我们在这个南门市场的急难救助呢，已经超过10个，有10个商家来到教会，来跟教会来申请。所以，如果南门市场有100个摊位，那我们就有10个摊位，来跟迦南教会申请急难救助金。我们将来就有机会可以去关心他们，甚至将来有机会可以进到他们的家庭，去关心他们。而尼希米宣布说，今天是一个要欢喜快乐日子，所以他们就在那边欢喜快乐。最后你再继续看，他们就庆祝住棚节。连续的8天的庆祝，在那边大家是欢喜快乐，因为他们发现从约书亚进入到迦南地那一天，到他们经过了约书亚士师记，然后呢列王记上、列王记下，然后再到了耶利米、耶路撒冷被掳，然后呢被掳又归回，这样经过了400-500年的时间。
他们都没有在那边好好的遵守上帝的话过节日。回来腓立比书，我们要有一样的心思，一样的意念，就是要一起读圣经啊。好，所以牧师的结论：天天读经，处变不惊。好，请大家说一次。如果天天不读经，处变步步惊。好，就是步步惊心。好，你如果每天都不读圣经呢？好，你遇到一点点的风浪，好，人家说一句话，你就怎样？哇，心六神无主，好，你的魂魄就飞了。好，人家只是好说这个制造一个假消息。然后呢，你就哇不知道怎么办，好，这个股市怎么办？好，我们这个政治怎么办？我们的这个宪法法庭怎么办？好，我们的国家怎么办？但是有上帝的话，好，就会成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尼西米他是一个看重祷告的人，当他看见他的故乡好被毁坏，尼西米记当中，你可以至少算出他有17次的祷告。至少有17次，他在神面前是1对1直接的祷告。他也是一个非常冷静的人。他在患难当中，他是要找实际的方法。他不是在患难当中做白日梦。我们要怎么样逃到哪里去？我们可以怎么样躲避这些400枚的飞弹？我们可以怎么样可以继续过安稳的日子？不是，他是以身作则，甚至他跳下去，好12年不领薪水。还要出钱，还要出力，但是他找到了最实际的方法。尼西米他也是一个懂得交托的人，他能够把他的情感直接向神流露。好，第1章看到他痛哭流涕，在后面看到第8章看到他的喜乐，然后在后面呢看到他的生气。你可以看到尼西米的喜、怒、哀、乐是非常的清楚。他为什么生气呢？因为看到他的同胞当中，又有一些人跟以斯拉那个年代一样，又去娶了这些外国女子。不是说娶外国女子不对，是娶了这些没有信仰的人。他们就是被他们的外貌、被他们姿色所吸引，就去娶了一个没有信仰的人，生下没有信仰的孩子，甚至呢连他们的母语都不会讲了。换句话说，他成为一个台湾人，不会讲台湾话。所以尼西米怎么做呢？骂他们，打他们，拔他们的头发。好，如果在教会当中不会讲台语，我就不是只有骂他、打他，还去拔他的头发。好，下一次做礼拜，大家头发都掉光光了。好，连牧师也没有头发的。好，因为我说台语嘛，讲不好。但是尼西米他是一个有情感的人。可是呢，好，他的情感是为了建造上帝的殿、上帝的家。我们不要把它直接搬来用，是因为他看重这是神所赐的，所以他要恢复，他要建造。不论是神所赐的圣殿、神所赐的城墙、神所赐的语言、神所赐的圣经，他都要把它恢复起来。最后，尼西米他也是一个看重同工的人。能够当大家都在收高利贷、放高利贷，好，大家都在互相欺骗的时候，他以身作则，他把他所有的薪水通通都捐出去，把他所有的好这些别人的需要看为是自己的需要，然后呢去帮助这城里面的人，让这城里面的人真的到祝棚节那一天读圣经，好，连读，好，从黎明读到中午。能够在读圣经的时候，真的是读到他们的心里面去。最后，牧师想问：你有没有曾经读圣经读到废寝忘食？有，感谢主。有没有在读圣经的时候读到忘记时间、忘记吃饭呢？好，那种感觉呢，就好像在读圣经的时候，好，你会发现那个圣经的字好像变得很大，而且呢，每一个字、每一个句。你都能够看得懂，还能够明白，甚至你会觉得好像有声音在你的耳朵，是一个 stereo 的立体声，好，在对你说话，哈，在你头脑里面还有响声，还有回应。发生什么事情？因为这是圣灵在我们的身上动工，保惠师真理的灵在我们的身上动工，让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不是读哎呀看不懂，然后呢就脑袋发白，好，然后左耳进右耳出，是因为圣灵动工，
让你能够明白进入一切的真理啊。所以再说一次，天天读经，处变不惊。在这礼拜，如果我们有小组的聚会，好分享，好，你可以分享一件让你觉得最近新的挑战是非常的棘手的事情，或是尼西米这4个榜样，看重祷告，看重实际，他是一个重情感、重同工的上帝的仆人，是哪一项让你印象最深刻呢？而祈祷，我们也祈祷求主掌管我们的心，让我们能够每一次来到他的面前，像大卫、像尼西米一样倾心吐意，把忧虑卸给神。而我们也祈祷圣灵教导我们读圣经，让我们读的圣经不论是和合本、是现代中译本、是台语、现代台语，让我们在读是真的是有圣灵的帮助，明白进入一切的真理。当你明白真理之后，你会发现读圣经的时间非常的快。在明年我们教会制作的周历手册，最重要的目的就是帮助你、帮助我，一整年365天好好的读圣经，每一天都一个位置，让你能够读经文、挑经句、写感受，今日事今日毕，把上帝的话在2026年当中能够活出来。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谢谢你，透过尼西米他的勇敢，即使面对世界的霸凌，面对仇敌的逼迫，但是他依然选择真理，依然选择依靠神。主啊，帮助我们面对这个变化多端的世界，帮助我们面对在这世界上有许多的风浪，即便风浪没有停歇，我们行走在水面上，行走在暴风暴雨当中，但是只有主，你能够让风浪停歇。只要你口中所发出的命令，就能够止息风浪，恢复平静。主啊，求你每一天对我们的说话，让我们每一天都能够聆听你的话语，好像10群玛纳一样，成我们一天的力量，成我们每一天的帮助。也愿上帝继续坚固我们的教会，能够起来建造，让我们能够建立神儿女的核心的关系，也能够运用神话语的权柄，并且能够所建造的教会是一个能够尊荣神大名的城墙，能够容神一人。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请大家一起从座位上起立，我们要做诗歌来敬拜感谢神。赐下最美好的礼物就是主耶稣，赐下最美好的礼物就是我们能够成为他的儿女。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他的降临揭开了救恩的序幕，就是主耶稣基督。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
牵手一起唱叮叮当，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闪烁的光彩之中，我禁不住歌颂。叮叮当，叮叮当，铃声多响亮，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在这永恒的应许中，在这永恒的应许中，耶稣是最美的礼物。我们拍掌把荣耀归给耶稣，哈利路亚，阿门。叮叮当，叮叮当，当铃声响起的时候，耶稣他要从天再来，他要吹号角响起的时候，耶稣要来到这世界上。现在就是我们起来建造，起来预备，那将来在天上永久的喜乐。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帮助与感动，与你们众弟兄姐妹同在，使你们能够起来建造，预备将来那天上很久永久的喜乐，从今天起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再次拍手，把荣耀归给耶稣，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我们是神美好的创造，我们一起来宣告：我是神。我们做副歌就好了。你创造奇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你细心创造了我，以永恒爱来爱我。你使我大声欢呼，你使我喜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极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好，我们今天的聚会到此结束，我们可以互相来请安，请坐哈。好，记得下个礼拜在哪边聚会49号49号？49号，几点钟开始？9点20。好，请我们记得哈，下个礼拜见。谢谢，感谢主。